诸葛能人把墙上的油漆匀成墨水，用鱼骨制笔，在纸面上勾勒出细腻的线条。他在画邮票，这是泰国的一所监狱，犯人寄信要10美元。他虽然没有钱，但他画出的邮票却能以假乱真，而这封信是救他最后的希望。他叫李问，因制造假钞入狱，今天被引渡回香港接受审问。一年前，他们的伪钞集团成员在酒店被集体灭口，除了李问入狱，集团的头目画家却从未露面。警方掌握的唯一线索只是一张画家的背影照片，警方希望能从李问身上得到关于画家的线索。但这时画着浓妆的袁文来到警局，他是来保释李问的。警方提出让李问提供画家的线索才能换取保释，于是李问妥协。时间回到1985年的温哥华，那时的李问和袁文是一对情侣，他们以画画为生，阮文有着梵高般的创作天赋，而李问能临摹大师的画作。两个人出道多年，一直默默无闻，一贫如洗的他们经常交不起房租水电费。这天，一位骆先生很欣赏阮文的画，他想代理阮文的作品，阮文希望对方也能一同代理李问的作品，但被骆先生拒绝，对方称模仿的作品没有任何价值。这刚好被门外的李问听到，他不想拖累阮文，私下去找了骆先生，替阮文签了合约。于是阮文的个人画展如期举办，画展当天，阮文拿出了一幅李问临摹的作品，放在画展最醒目的位置，却引来一幅画商的嘲笑。他大放厥词，羞辱李问的作品。这个画家是不是叫兰德斯罗的？阮文气得上去泼了他一脸红酒，画商微笑着离开了。李问赶忙追上去道歉，而画商则表示其实我是来找你的。于是两个人来到餐厅，对方称赞李问极致的临摹天赋，这是李问多年来第一次得到认可。说完，对方递给他一张名片，这个人正是画家。李问回到了画展，看到所有的画都卖光了，唯独只剩下他那一幅。他掏出火机把自己的画点燃后便转身离开。创作并不适合他，临摹复刻才是他的强项。他找到画家直言不讳：你想我复制哪一位大师画？我想你复制这张美金。李问被震惊到迅速下车，画家却坦言自己家三代都是做假钞，家族里没有人被抓过，只要守行规，绝不能扯到你任何的麻烦，我保证你的安全。最终李问接受了画家的邀请，跟随画家来到香港。做完约我会帮你追翻他。制作假钞正式开始，因新版的美钞使用了微缩印刷技术，富兰克林的头像也被放大了50%，就算用最为精密的打印机也会有摩尔纹。他需要李问手工复刻这个细节，然后新书负责电脑制版，华女联络买家，四仔搞运输，波仔搞安保。李问通过极致的临摹天赋，很快就复刻出新版美元的美术细节。晚餐时，成员们在讨论一幅衍生图的真假。李问凭借深厚的艺术功底，看出古画用的是手工宣纸，可玻璃为三层，每一层都是真迹。画家从中获得启发，完美的解决了假钞水印的问题。两个月后，新书成功制作了第17块电板，精确度超过了1/1毫米。他们要做的是原版美金的味道。电板搞定后，接下来就是印刷，但他们只有凸版印刷机，银行一眼便能分辨，而假钞用的凹版印刷机只有政府才有权使用。不过这并没有难倒画家，他去波兰买下了一台被波兰央行贱卖的凹版机，同时也找到了美钞专用的无酸纸。原来美国把用不完的无酸纸原料做成了通讯录，厚度刚好是美钞的1/3，中间放水印，3:1，达到完美。于是画家伪装成慈善家的身份，说用这些纸来印制漫画书，成功订购500多无酸纸。